OK 啊，来吧，那我们这个纯呢就写好了，写好以后呢，接下来我们要去写这个读啊。这个读的话呢就比较简单了，因为我都知道怎么去把它存进去了，那我就把它读出来不就完了吗？对吧？其实读的话呢，我们也要考虑这么几个问题。什么问题呢？首先第一个，我现在要读什么东西，我已经很明确了哈，对吧？因为你都已经把它存到 Redis 中了，那我肯定是要去读你的。关键是我读出来以后我要干什么事儿，对吧？那你看看，我们读出来以后，是不是要把它传给我的卡夫卡，然后呢，告诉卡夫卡来，你按照我传给你的 offset 进行消费，对不对？这个能理解吧？你按照我传给你的这个 offset 进行消费。好，那么对于卡夫卡来讲，那我就得知道，他从卡夫卡去拿数据，谁从卡夫卡拿数据呢？是我的这个 Spark Streaming。那么 Spark Streaming 从你的卡夫卡去消费数据的时候，我怎么给人家去传那个 offset？ 这个事情你得知道吧？对吧？所以说这里面问题啊，就是你读出来以后呢，你要去考虑啊，就是如何这个传递给这个 Spark Streaming，如何指定 Spark 这个 Streaming stream 啊，然后呢，通过指定的啊，如何指定 Spark Streaming， 通过如何让吧啊。如何让 Spark Streaming 通过指定的 offset 进行这个消费，对吧？你现在想把这个事想明白。好，那我们看一下这个怎么做啊？这个其实很简单，我们这个时候就又要回到你的这个卡夫卡的这个工具链里面了啊。因为在这里面我们之前在写的时候，你看了哈，这个是基于 Spark Streaming 消费，然后呢，我们是使用的默认的 offset。当时其实我就提到过，我们在做这个创建你的这个 direct stream 就直连的这个 dstream 的时候，它里面其实这个位置我们是可以再传一个参数了，就是 offset。能不能看明白？就现在我们只传了2个，对吧？那我其实可以再传一个，这个就是你所指定的 offset， 它就会按照你的这个 offset 进行这个消费，对吧？所以这个事就很好解决了啊，就你把这个 offset 给它传过来就完事了。好，关键是你分析到了这个问题以后呢，那你就要分析下一个问题，什么问题呢？这个Spark Streaming 需要这个 Spark Streaming 这个要求的 offset 的格式是什么，对吧？就你要给人家传了，那你得满足人家的格式吧，对不对啊？格式是什么？来，那你看一下它的格式，不就是这个格式吗？刚刚你已经看到了啊。这个图我先放到这儿吧。来，它的格式你看了哈，是不是这个格式啊？是不是它需要一个叫做这个 map， 对吧？啊，我们就不用这个 util map 了，这个比较麻烦。它需要用到一个 map， 这个 map 里面的话放的是什么？放的是一个 topic partition， 放的是一个浪类型的，这就是它需要的格式。能听懂？来，那我就把它拿过来啊。哎呦，这个放到哪的？先藏起来吧，先放到这藏起来，好吧？来，那我们把它这个拿过来，你看了啊，它要的格式就是一个 map 格式 ，map 中呢放的是一个 topic partition， 你从字面上也能理解，这不就是一个什么呀？叫做主题分区，对不对 ？topic partition， 然后后面是一个 long 是什么呀？主题分区后面这个一定是你的 offset， 对不对，同学们？一定是你的 offset 啊。OK， 行，那你把这个想明白以后，那你不就知道这个方法我要干什么事了吗？是不是就是从你的 Redis 中把 offset 读出来？但是读出来以后呢，我们存储的格式跟这个格式肯定不一样，那你要怎么再去把它处理成这个格式？能听懂吧，同学们？来，那我就写方法了啊。def 我们叫做 read offset， 那你怎么去读啊？怎么去读啊？你读的时候你要用到什么东西啊？你就想想，你读的时候你要用到什么东西啊？你存的时候你的 key 用了什么呀？你的 key 是不是用了你的 group 加 topic 呀？对吧？那你说我读的时候我用不用这个 group 加 topic 呢？同学们，你不用的话，你哪知道你的 key 是什么呀？你得用吧，所以说你要把这个 topic 给我传过来， group ID 给我传过来，能听懂？最后我给你返回的是这个东西，打个包，理解吧？哎，这样就可以了。好，那接下来就可以读了呀。怎么读啊，同学们？是不是一上来以后就
获取你的 Redis 连接，来 my Redis util 点什么 get Redis。好，这是我的 Redis。你先不管3721啊，先把这个 Git 关掉，理解吧？然后下面就是拼接你的 key， 来 val 叫 Redis 的 key 啊，这个 key 是不是还是一样的呀？就是我们叫 offset， 这个一定要跟你存的时候保持一样啊，我就不写了，好吧？一定要跟你存的时候保持是一样的，要不你就读不出来了，对吧？下面就往出读啊，怎么读呢？就是 Redis 点我叫 hget all， 对吧？然后把这个 Redis key 给它传进去，传进来以后，我们叫做这个 offset 吧，然后呢，对吧？这个叫 offset。好，行，那这里面放的是什么？放的就是你的分区和什么呀？和你的，这是你的分区。这是你的什么 offset？ 那最终我们要把它处理成这个结构，对不对？所以说我们还得什么定义出来这么一个结构啊？那怎么定义啊？那我就什么来一个什么 mutable 的一个什么 map， 对吧？这里面放什么呀？它放的是一个 topic partition， 然后呢，后面是一个 long 类型的。好，把它定义出来，然后这是我们的叫做结果吧，好吧，这是我的结果。OK， 那有了以后，下面不就是去迭代它了吗？对吧？但是你迭代这个玩意儿的话比较麻烦啊，为什么比较麻烦呢？你看啊，它是一个什么东西啊？它是一个 Java 的一个 map， 你 Java 的 map 你迭代起来就很麻烦，现在能不能听明白啊？就很麻烦啊。说这句话我可以这么去做啊，可以这么去做，我们什么呀？就是将Java 的 map 转换成 Scala 的 map 进行迭代，对吧？这个怎么转换呢？我们需要用到一个需要导一个东西啊 ，Scala 的 collection 里面有一个叫做 Java converts， 好，把它导过来，导过来以后，这里面就会有一个方法，你看了，就是 offset 点 as Scala， 就先把它转成一个 Scala， 然后再去做迭代，这就能迭代了。明白吧？那这个迭代出来以后呢，就是一个，它迭代出来应该就是一个 partition offset， 能看到吧？好，那接下来这里面不就是相当于什么呀？把你的 partition 和 offset 封装成你的什么呀 ？topic partition 呗。来，那我们封装一下啊，new上一个 topic partition。好，这里面需要你传什么东西啊？传一个 topic， 传一个 partition。来 ，topic 呢就是我们传过来的 topic，partition 呢就是你刚刚的这个 partition。对吧？但是它要求的是一个int 是吧？它实际上是一个字符串。行，那我就什么 to int 一下，对吧？这是我们的 TP， 能理解？这不能叫 TP 啊，这是那个 partition 啊，对吧？那我把这个封装好以后，那你看一下，接下来我不就可以这么去做了吗？就是直接你的 results 点 put 啥东西啊？是把你的 TP 放进去，然后呢后面是放什么？放你的 value 的话就不就是我们的这个东西吗？是不是你真正的这个 offset 呀？对吧 ？offset， offset 点什么呀 ？to long， 因为我要的是一个 long 类型的嘛，对吧？那你看这不就把它封装好了吗？能不能看明白？可以吧？行，那我把这个封装好以后，接下来我就什么给它直接返回呗，对不对？来，把这个 Redis 关掉，关掉以后呢，最后我就什么把这个 result 给它什么返回回去，这就可以了。我看看啊。map， mutable 啊，这现在还是 mutable map， 那我就什么 to map 一下，对吧？它要的是一个不可变的，但是我现在是一个可变的啊，因为我要往里面加东西啊，那我再去什么转换成一个什么，转换成一个这个不可变的，然后给它返回回去，这不就搞定了吗？能看到吧？啊，这就是我们这个最终写的这个代码啊。行，现在我们就把这个 offset 的一个管理方案就算是把它写好了。那写好以后，接下来我们就可以用到我们这个代码中了，明白了吧？来停一下啊。